恐龙在哪儿呢？大恐龙，哎呦，我真的听见声音了呢。走走走走走，去找去找找去。你带点吃的让恐龙给你吃了吧。哈，真的有恐龙吗？我怎么不相信呀。快走走走，在哪儿呢？走啊，从这过去。哎呦，你听，真的有叫声呢。嘘，快走走走走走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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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哪儿了？哎，大宝，你看这里真的有一个有只恐龙呢。这是杜猛龙。哇，而且这只恐龙好大呀！你看这只恐龙，它的牙齿都比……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吓死我了！哎呦天哪！快走走走走，再看看啊！大宝，你看这里还有一只恐龙呢。这是异特龙。异特龙。哇，你看它的嘴巴，它的舌头，看了吗？哇，好可怕呀！哎，大宝，我怎么发现这有一只大爪子？哎呀，这个爪子它这么大呀！不是爪子，是脚。这脚？哎呦，这个啥呀？这是个那么大？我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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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它哪了？哎呦，你看它的尾巴这么长，它的头呢？怎么看不见头啊？见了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你看它的头这么大，哎呦，哎呦。哎呦，你看我抓都抓不到，你能抓到吧？他抓不到，人能抓他脚。我的天呀！你看姐姐和这个恐龙一比，我那姐姐就在这个恐龙的脚下，然后那个恐龙脚一踩，唰唰就把姐姐给踩扁了。哎呀，你看看这么大的恐龙，你看它的牙齿啊，你看一个个的，好大呀！